去那天我下去，我下去。大象撞击树干，只为获取树上的麻乳拉果。当果实洒满大地时，其他动物便瞅准了机会，在树下津津有味的自食其果。不得不说，免费的东西不仅好吃，还好疼。果子固然好吃，可一旦吃多了，果肉就会在体内发酵，产生一种奇妙的化学反应，俗称上头。今朝有酒今朝醉，明天生活不疲惫。酒逢知己千杯少，能喝多少是多少。人生难得几回醉，喝酒就要喝到位。人生得意须尽欢，端起酒杯就是干。你不醉，我不醉，马路大街谁来睡？我天天又叨叨，好比浪涛，有万种的委屈，付之一笑。我一下低，我一下高，摇摇晃晃不肯倒。